要求你先道歉呐、啊。做一个男人，说错话道个歉应该没怎样吧？你讲的我拢有听的啦。啊，我再讲一摆嘛。就是说，我来讲这有听过，咱就卖干啦。这些经验的呛姐姐都要得跳针了不？侯友宜竞选时曾说，前瞻计划新北一毛都没有，现在成为议会攻防焦点。民进党议员轮番上阵，要侯友宜先道歉。市长，你是不是应该道歉？在选举的过程当中，他拿了7400亿到各地去补助的时候，并没有针对新北市来补助。解释再用微笑打圆场，不过绿营议员挑战市长议会处女秀，早就磨刀霍霍，凌晨忙卡位抢优先质询顺序，但侯友宜有备而来，不仅提早20分钟就到场，跟各路人马握手寒暄，还穿西装打领带，更难得拿出黑皮鞋亮相。结果抱歉了，当然在这个没有照顺序来，所以我要换一下他的鞋底啊。21页。感谢大家。我翻，要看稿介绍自家局处首长，就是找不到经历哪一页。没关系，大家都等你，但质询时议员可就受不了。不满明明是前瞻计划预算专案报告，新科议员却问到前瞻以外的东西。然而前一天为了要不要让侯友宜进议会报告，更是火力全开。议长他都这样子了，你就不要偏民进党哦。议长怒摔议事锤，党内先口角，看来以后新北大家长踏进议会攻防将更剧烈。头一届表现，无你嘛爱敢讲者，你搁讲同款的，我根本就无讲。环宇新闻廖文普、陈怡蓉，新北市报道。